今天我好像说错话了。今天发奖金，周主任正好在，我跟他说谢谢。当时他那个脸比鞋底都黑了，感觉他好像不知道这事儿。你忏悔呀？那怎么了？本来就应该发，看来应该是秦总发的。江源和周主任都靠不住，还是秦总厚道。我说你，为什么叫降院？降薪院长，一上台就给大家降薪。谁起的名儿？人才。没办法呀，吐槽老板是我们社畜最大的乐趣了。现在发奖金啊，多少有点孩子死了奶奶的意思。孟主任都打定决心要走，啊，还不从一开始别扣，又不差那几天。翁医生是革命成立的时候就在，医院最老的员工了，连他都走。玩那么差就别玩了，看把你给闲的，都开始玩游戏了。哎呀，幸亏你没当这院长，要不你现在也是个降院。什么降院？降薪院长，他们给董劲松起的外号，好笑吧？不好笑啊。反正我当不当院长，他们也没什么好话。那不就得了？你当不当院长，你也得操心这些破事儿，何必呀？开心点儿。是啊，我这人就是没安全感。但是过不久就会不一样了。秦薇把所有的股份都给我。你提的离婚，人家还把股份都给你了。哦，秦薇够爷们儿的。哎呀，我都替你有点可惜了。秦薇还真是个好人。我还记得刚结婚的时候，他都已经规划好了，什么过几年医院要怎么样，隔几年生几个孩子。我当时也没拒绝。我到底要当丁克还是要生孩子，我也不大清楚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我想清楚了，我就不会要孩子。婚姻嘛，都是这样的，谁不是摸着石头过河？人也都是在变化中的，想法也都会变的。说不定过几年，你又想生孩子，子孙满堂，不也挺好？不知道，我只知道，现在要把这个革命经营好。哎，你找孟主任谈过了？我跟他虽然也没多熟，但这人我不讨厌倒是。谁不喜欢孟主任啊？医术又好又好玩，又不争不抢的。他这人到哪都没有敌人的。是啊，所以他要是走了，其他医生难免会有想法。最关键的是，连这么有趣的人都走，就剩下你，这革命该有多无聊？哎，你这人，刚还被你说的话感动了。你滚！遵命，大股东。小黑子，你也算继承你那些于兄于姐的遗产了哈。回头让你这后妈再给你弄个童养媳，哎，小日子过起来。你家闺女现在还养鱼吗？养，最近迷上打乒乓球了，我估计明年就该迷钓鱼了。这都什么老年人爱好？哎呀，哎，我那儿还有半筐打印纸呢，反正我也带不走，怎么样？都给你搬过来。别去小孩，认真的。我要养家糊口。哎呀，你工作是为了理想，我也有理想啊。我现在最大的目标，那就是把我闺女培养成人，一个成功的人。哎呀，我今天早上吧，本来是要做那个乳房重建的手术，
结果你知道发生一什么事儿？我被人跑了啊！那小姑娘啊，紧张了吧？他妈也以为是紧张，但其实是压根儿他就不想做那手术。他妈对这孩子心太重了，恨不能把他后半生都给安排了。而且他没有自己的生活，一心都扑在这孩子身上。孩子吧，反正心里也是感激的。但问题是，他根本就不喜欢他妈妈给他安排那一切。你说这妈冤不冤？小孩现在还小，当然不理解当妈的心思。哎呀，再过2年，他就该知道我们这些当妈妈的都是为他们好。或许。哎，你知道这孩子跟我提了个什么要求？他让我给他妈妈做这手术。他说他妈妈才是真正需要这个手术的人。你看这孩子多有主见啊！哎，反正养孩子事儿我也不太懂，没什么发言权。我就是单纯的舍不得你走，别走了，你陪我说说话多好啊！天，你个假惺惺的呀！我多真挚，你看我的眼神。听懂了，我还有手术呢，我是有事业的人。你事业不是当虎妈吗？我得走了，明天再约。好的，再见。你怎么不叫我？又要迟到了。没事儿，钢琴课取消了。真的？老师有事啊？你是不是对上这些课特别不感兴趣啊？有些还行，钢琴太没劲了，我对钢琴不感兴趣。那你对什么感兴趣啊？生物化学吧，乒乓球我也喜欢，能结合这些的就只有运动医学，我打算将来学那个。运动医学？你想学医呀？医生多厉害啊！我之前看过一个纪录片，遇到好的医生，运动员的运动生涯能延长1倍呢。而且现在爱运动的人这么多，肯定有很多人需要专业的治疗。我觉得这个行业未来发展很不错。嘿，想得够远的呀！哎，你以前怎么从来没跟我说过这些？那你也没问过我呀？我也不知道你想学医呀，还不是因为你这个光辉榜样啊！我再去打会儿。叔叔，我们再打会儿。来。现在啥人都能当模特了，尤其是这女孩，长成这样还出来拍，真觉得自己好看啊！是你少见多怪了吧？看不顺眼就应该多看看，我觉得挺好的呀。他哪儿的？他说自己是格木的。不说月底才来吗？怎么今天就来了？就在那边。嗨，李总。孟主任。一个不留，都推了。孟主任，你也太潇洒了吧！都不做了？谁说不做了？我过完年还回来呢，让你们一说把工作给说没了。哎呀，乔大专家，孟大主任这么早就下班溜号了，考勤给他记上了。谁溜号了？我请假，哎，放假半个月陪闺女看球去。走了？走哪儿去啊？你不是不舍得我走？这。我跟我闺女聊了一会儿天儿，别看我天天跟我闺女黏到一块儿，我还真不了解她，迅速的就长成大姑娘了，这得好好陪着。有想法，小孩都这样。我侄女2年前还小贴贴呢，今年再见，独立女性，可不是吗？你说。之前一直就说妈妈是我的好闺蜜，妈妈是我的知心大姐姐。哎呀，有什么事我第一时间肯定跟妈妈说。这才几年啊，现在就天天的跟我分庭抗礼，天天斗智斗勇。哎呀，昨天一聊呀，我也想明白了。
我也就不是那个虎妈的料。我干嘛呀？成天上学、放学、接呀、送呀，整个周末、节假日无缝链接。他累，我也累呀。啊，你终于认清自我了。索性放大假，他开心，我也开心，一块儿睡到自然醒，是吧？鼓掌，为你欢呼。你怎么着啊？听说你这过年都不打算休息啊？干嘛那么拼？我孤家寡人呢，我上哪待着不是待着呀？我看完春晚也就剩上街看人了，还不如在这儿。哎，我这儿有着急的，外地来的，要不你接了？行啊，这样的给我来一袋。哎呀，听见没有？全都转到乔大专家名下。哼，你充实了，你不用谢我。还真是不客气啊！我还以为你约了你师傅杜俊呢。我是来找您的。找我？教爱的 HR 一直在联系我。对，我们确实一直在招人，谈怎么样呀？我觉得你们的 HR 好像对这个行业不是很了解。怎么说？您看看。年资薪酬分成比例和教爱系统很吻合呀。您是行业的前辈，见过的医生肯定是比我多。咱们这行虽然都叫主治，年资也差不多，但做过100台手术的和做过300台手术的，那实力可就差太多了。是，我记得你以前双眼皮做的特别好。我们院也有几个眼整形专家，回头我给你们介绍认识，你们年龄都差不多，你们未来交流交流。双眼皮嘛，当然了，这是最基础的了。我现在主要在做一些面部年轻化，像拉皮啊、皮瓣也做一些。最近刚刚深度参与了一例乳房重建，这是我的一些手术案例，你可以看看。这都是你独立完成的？是我主刀。可以呀，乔阳还挺培养你。有能力就会有机会，医生是很现实的。你就算是吹牛吹破了天，手不行，再牛的师傅也带不了。乔阳给你这么多机会，你还走呀？您在革木呼风唤雨，不也走了吗？我们这个行业竞争太激烈了，每天都是腥风血雨的，革木太保守了。我是一个想要往前冲的人。年轻人有自信，敢闯，我很欣赏。说说吧，你有什么条件？先不着急吧，我之前的合同不还有1年才到期吗？到时候再谈呗。而且我看了一下，一签就是10年，还有违约金。我怎么感觉我像是把自己卖给医院一样？你看事情的角度还挺独特的。作为一个医生，我当然希望跟一家医院有一个长期的合作、长期的发展，所以这份合同就是给革木医生最好的定心丸了。你不能只看时间长，你也得看看这个分成比例。我们的基础比例都提高了，你待的时间越长，浮动的上限也就越高。你想想看，现在市面上哪家医院可以给这个条件啊？条件肯定是好的，我也当然看好革木。我还记得我第一次签合同的时候，我合同都没看，直接翻到最后一页就签了。我记得刚面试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你只是一个靠脸吃饭的医生。你跟我提出你要做小耳，我还挺惊讶的，以为这是你的人设，没想到你是真的很热爱。现在小耳再造也成为革木的活招牌，我觉得我们是互相成就的。我一直都觉得革木跟别的医院不一样。是不一样，变化不见得是坏事。再考虑考虑。你的能力呢，我很欣赏，但革木给医生什么条件我太清楚了，教爱给你的已经很慷慨了，在我看来你提的这个有点不合理。明白。
你那条件，我都能拿下一副主任了。这样吧，薪资按你说的来，其他还按原来的走，不然其他部门人家要提意见的。李总，我知道的，您在教爱，那是拍板的人，不然我也不能直接来找您呀。捧杀这招啊，对我没用。那给我们的这些医生，你们也在聊吧？我知道，这几个医生对于焦爱来说或许没那么重要，但葛木没了这几个医生，对您很重要。我可以让他们都来。以前真是小看你了，进步这么快。行，按你说的，给你半个月时间，把那几个都带来。不用半个月，下周见。现在这个新合约呢，是医院想要帮助你们年轻医生更快的成长，对我们两个来讲是双赢的。你可以看一下后面的条。哎，娟姐来，娟姐坐一下，我还几分钟呢。哎，没事没事。主任，您先忙，我回去好好看看啊。行吧。哎，张医生，来，你坐。您为什么要做这个手术啊？我就是一直觉得自己脸大，照镜子总看自己不顺眼。来，摇起来，我看看啊，放松。年轻的时候在厂里，咱们车间有个女的，小瓜子脸，哎呦，可俊了。可惜啊，那时候没这条件，要不然早就做了。现在呀，我儿子工作稳定了。房子也买了，那生活条件不也提高了吗？就想做这个手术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娟姐，下颌角这个手术呢，要在合适的范围。您手先这么比着啊，别动啊。是这样吗？哎，是这样吗？哎，一般来说呢，这个120度角度是最合适的，但小于90度呢，才考虑做手术来改善。哦，您说你这个脸是有点方，但不至于要做手术啊。那周主任，那我这个脸咋看得这么大呀？我们的脸啊，其实就像一个房子，骨骼是房梁，肌肉呢是那个砖头。你再咬一下，你看看，你这个咬合肌已经超过了骨头，来放松，松开就垮下去了。这个问题呢，是你这个房子这个墙面太厚了，才看起来宽，但是宽结实啊，多好，脸也不会垮。周主任，那你这么一说，那我这大脸还抗衰老呗？娟姐，这个下颌角啊，或者是瘦脸针，在你这个年纪啊，我是不建议做的。少了骨骼跟肌肉的支撑，就会显得面部衰老。你是想要脸小，还是要看起来年轻？哦，这倒是个问题啊。哎呀，人这一辈子啊，那尽是为别人活了。年轻的时候啊，着急结婚，那结了婚有了孩子，又操不完的心啊。等他不用你操心了吧，你又得准备啊给他带孩子了。唉，想一想吧，人这一辈子啊真是没滋味儿。那你要说没滋味儿吧，我还总想起30几岁，厂里啊组织咱们去青岛学习呢。有一天啊，自由活动的时间也没咋玩，就去海边转了转，吃了点烧烤，心里啊可开心了，就想啊每年都到那儿去玩一次。结果不到2月下岗了。就在上个月，跟我一块去青岛的同事突然走了，心梗。他这一走啊，我就总在琢磨，我要是得了病啊，我就不治了。我要把自己打扮得美美的、漂漂亮亮的，去我自己想去的地方走一走，看一看。行，娟姐，哎，这个脸型我们就不做了，但是美美的交给我。哎呦，怎么给我买这么多点心呀？您不吃我还吃呢。哎呦，感情给你自己买的呀。
我跟你说啊，你到学校去的话，把家里的那电闸关了啊。您就做个手术，不会变成哑巴的。哟，吃网印了，会顶嘴了。请着。我今儿在大街上看见一广告，我给你拍个照片。帅吧？帅呆了。妈啊，看你姑娘帅不？这有点不像你啊。怎么不像我呀？这脸有那么小吗？还有那眼睛有那么大吗？我眼睛怎么没有那么大呀？现在拍照谁不 P 图啊？这海报可是要贴到外面的，那些明星 P 的比你女儿凶多了。好，拍得好。我也觉得好。明早8点半手术啊，今晚9点以后禁食禁水，有事找护士。谢谢啊。乔大夫，晚上千万别喝酒啊。我酒量很好，我手不会抖的，放心吧。能喝几两？妈，人乔医生天天做手术，他不会喝酒的。哎，乔大夫，晚上别玩手机，早点睡啊。您是我妈，不是他妈。呀，一个呀。好 ，OK， 很好。休息一下，喝点水。谢谢老师。那你说好了来打拳的，你这蹲这儿干嘛呀？合同他们找你签了吗？你要续约啊？续什么约？我还没到期呢，他们要签新的，过2天就找你了。提成随年资递增，周主任可以啊，这次。啊？你再往后看看，我真想开个医院把你签了，光靠违约金就能活了。哎，那你也得有这实力啊，小陆。我让你看看我的实力。好了，幸亏我打算走了，不然这种卖身契，谁签谁倒霉。我们董主任啊，跟我也谈了，提成是增加了，但是搞了个什么复杂的公式，又是年资，又是绩效，还有个什么营业系数，这最后发多发少，谁知道啊？我看我们主任呀，连自己也不知道。什么主任啊？不是降院吗？太损了，太损。你像什么呀？我们走情有可原呀。你最近不是刚上了几个大手术吗？又不跟我们4个不上不下。你别说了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哎，那你们都定了想去哪儿呀？都在谈呢，看谁给的条件好呗。我今天去教爱了。啊？教爱你去了？他们跟我也谈着呢，但我总觉得他们太精了。教导就跟谈恋爱似的，短时间内找到合适的没那么容易。我去教爱倒是让我挺惊讶的。拿他们的仪器设备来说，咱科目有1台，人家3台，而且广告打得巨凶。就是那个地铁站，你们都看到没？全是他们广告。客流就更不用说了。以前呢，咱是不是觉得人家偷咱的客户？我去医院看了一遍，我才知道根本不是那么回事儿。咱根本和人家不在一个量级上面。说真的，我觉得不出半年，咱这票这些医院很有可能都会被干倒闭。有这么夸张？你爱信不信？哎，小西，皮肤科你去了吗？是啊，跟我们说说那边怎么样？田丽，女，55岁，做假体乳房重建的前期扩张期植入，信息没错吧？没错，谢谢。昨儿睡得怎么样啊？没睡着，怎么了？看我这一把年纪了，突然想到这个，这脑子里啊跟放电影似的，想的特别多。哎，对手术不会有影响吧？影响啊？啊，一会儿能睡得更香。谢谢。上麻醉吧。品来就是性感大美人儿。来吧，深呼吸。
这针脚缝的真漂亮。每次缝合的时候，我都感叹人体真的是太脆弱。其实你不用缝，它自己也能长好，只是长得没那么理想而已。人只要一受伤，自己的内在和外在都会自我修复的。人这种动物很坚强的，医生能做的，无非是让伤口长得快一点，好一点。我看我9号下午好像空出来了，有2个注射，你看能不能提前帮我问一下啊？能，必须能。主任吩咐了，使命必达，下周我都能给你约过来。你今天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我看你笑的那个褶子都跑出来了，什么事这么开心啊？好事儿，明天你们就知道了。师傅，我有件事情要跟您说。啥大事还能比吃饭重要？我要辞职了。主任，您现在方便吗？方便方便，你来吧，进来。关于合同的事儿，我们想好了。太好了，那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了。那行，现在就能签。我们要辞职。师傅，我要辞职了。这件事情其实我想了挺久的了。自从您来了葛木，成了我的师傅，说实话，我反而越来越迷茫了。一开始我的目标就是希望得到您的认可，我努力了，我非常的努力。后来这个目标好像也实现了，您给了我很多很多很多的机会。所以我就设想，我就继续这样子努力下去，做一个像你一样的医生，心里面就装满了患者、医学，为他们倾注自己所有的力量。但我发现我骗不了自己，我总是觉得自己心里面不满足，即使我成为了这样的医生，我觉得那也不是我。师傅，你是一个好医生，我尊敬你。但我不想变成你。你说这么大个事儿，你怎么都不跟我商量一下？我这不是告诉你了吗？那医院那么多，咱就非要去郊爱吗？我记得咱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就在这家餐厅吧，当时好像也下着雨。咱几个刚到葛木，小张他们瞎起哄，你在这请大家吃了一顿，是吧？对。
我就记得当时你说了，他们家菜还挺好吃的。感觉没以前好吃了。我现在喜欢吃日料。是，我知道。焦爱给的是多啊，但我记得咱俩也聊过，他们的经营模式明显跟格木完全不同。人家追求的是业绩至上，医生去了那儿可是一点自主性都没有。我知道。那我就不明白你怎么想的了，不会就为了多挣点钱吧？挣钱可耻吗？挣钱不可耻，但咱也不能总想着眼前这一点儿吧，总得想想未来吧。未来，行，你说我听听，你对未来是怎么规划的？这就是我的规划，我们俩的未来。算挺大的。还行吧。我来描述一下你规划的我们俩的未来。咱俩就继续在格木混着，混得好了呢，我们就继续待在格木打工；混得不好了，我就跟你回老家，继承你老姑的诊所，是这样吗？你能不能别这么消极啊？怎么会混不好呢？再说咱俩现在不是挺好的吗？你觉得挺好的？我觉得挺好的。你没想点别的？想什么呀？人有时候挺奇怪的，很多事儿吧，你没想的时候还能稀里糊涂的过下去，一旦想明白了，就回不去了。什么意思呀？我有点没听懂。你听过人生技能点吗？就像游戏一开始在捏人物一样，要赋予每个角色他们的属性，敏捷、魅力或者是智商，每个属性都有适合他的职业。人的属性可能在我们出生的时候已经定下了，长得漂亮的适合当演员，弹跳好的适合打篮球，能说会道的适合做生意。我的手更适合拿手术刀，不适合戴钻戒。哎，我没有逼你的意思啊，一点都没有。你现在完全可以不答应。我是说，等哪天你准备好了，要是没有那一天呢？别说今天这食堂这一做的真不赖，是吗？闻着倒是挺香。师傅，你一共都带过多少学生？哎呀，本科生不算啊，那就带的多了。研究生嘛，带过那么10几届，每一届一个。啊，不对，你们这届是俩。医院嘛，带的就那么几个。那平时联系多吗？不联系了，都升大主任了。平时很忙，过年过节发个微信打个电话什么的。哎，
你那个师姐石记你还记得吧？黑牡丹专业又强，谁能不记得？那是我带的最用心的了。哦，感情带我们都是凑合带的。没有，你们俩我也很用心。我是说，早就转行了。是吗？那太可惜了。哎呀，其实师徒这种缘分很奇妙。当时寄予厚望的不一定能怎么样，倒是你们这两个小家伙留在身边了。啊，哎，你那个徒弟魏小西不错啊，很聪明，听说也是咱们学校毕业的，好好带，一定能带出来。你在这儿啊？魏小西要走，你知道吗？啊？他太离谱了，自己要走就算了，还怂恿别人一块儿，有没有良心啊？你还好意思怪别人？人家医生愿意在这个时候留在医院跟你共度难关，已经够仗义的了。他倒好啊，一会儿让人签卖身契，一会儿扣人奖金，你花样百出，人家能没别的想法？4个医生呢，要结伴去郊外，就规模赶上杜局那会儿，还不因为你那破合同啊？我看着都眼晕，好几大页纸的公式绕来绕去的，知道那是合同，不知道以为你出奥数题呢。是，哎呀，楚老师，你评评理啊！每次跟他讲出来就跟我抬杠，每次都是告状，你真有出息。真好吃，今天这个鱼确实很好吃，我得再打一份。你们两个要不要来一份？不吃。看什么看？我说错了吗？就像一台好手术，医生的每一个动作都应该是简洁的、准确的。你说你捣鼓那些乱七八糟的干什么？就不能换个思路吗？那你有什么好办法？关我屁事！所以你的方法是想让医生入股，对吧？是啊。大家都不肯签合同，是因为谁都不想失去主动权。那一个医生要走，违约金再高也留不住。你看当初我刚来格木的时候，我也充满质疑，现在好了，我都开始主动劝你了。你现在是对格木有归属感了，我说这里面肯定也有我一份功劳，是吧？那你2份吧，今儿早餐我请，有诚意吧？员工合伙人，真是乔洋想的。是啊。我想乔洋这脑子切开啊，应该没有理财的区域啊。不过他这么灵光乍现的一想，我都没想到。想法还真挺好，但实施起来有点困难。你像分红怎么分？我跟你说啊，大家永远都是不患寡而患不均。这份额分配，我担心又会有矛盾。我是这么想的啊，我们拿出一部分的股权份额，让他们初次入股，我们设一个上限，资金多的呢就可以多出一些，这样可以取代违约金，又可以让这些医生无后顾之忧，我们还可以缓解一些我们的资金问题。奖励肯定是比惩罚管用，养过小孩都知道这道理。管理员工呢也差不多这意思。牛奶喝吗？喝这么多啊？早上没手术啊？我这儿就一场大手术，就是给你洗脑。你只要签了约，女大夫们你也就签，女大夫们签了，男大夫就没跑了。我聪明吧？你对我这个评价还是挺客观的哦。事实如此嘛。别犹豫了，陆大夫啊，签吧，先到先得。哎，来，我来。你签我就签。你也太狡猾了吧！行，我现在就签。这些你买单啊，我在办公室等你。喂，董院长，他们说这个黄褐斑啊，跟肝不好有关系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这个致病原因啊很复杂的。从本质上来讲呢，黄褐斑就是一种比较顽固的皮肤色素病啊。我们现在做的呢，就是用激光啊，把它们都给打碎掉，然后你再配合一些口服的药物，基本上1个月左右吧，就可以看到效果了。啊，董院长，我过年呢还想出去玩玩，不影响吧？哎，绝对不影响。只要做好防晒啊，你就是绕那个赤道1周都没有问题。回去一定要注意防晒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哎呦，这儿子啊，对，我儿子都长这么大了，快，帮妈妈打热这个面膜。
你还是回去注意看一下这个啊，好吧？最后强调一下，一定要注意防晒，好吧？好，赶快回去。刘院长，新年快乐，谢谢。哎，新年快乐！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哎呀，真好。本来她老公不支持，但儿子挺支持的，说爱美会有生命力，希望她妈妈一直漂亮下去。哦，这样啊。哎呦，儿子陪着妈妈来做治疗的，还是第一次看啊。还真是。哎呀，这说来还是很惭愧的，我怎么就没有想到给我的妈妈做一做啊？带妈妈来啊！我一定找时间带她来。理解的是，谢谢你啊。哎，小事情嘛，跟我还见什么外啊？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随时来找我啊。哦，那我可要狮子大开口了。不是，你不会又有什么新政策吧？哎呦，周主任，你饶了我吧，合同的事情还没搞明白呢，我不能再有什么新的外号了，绝对不能了啊！我最后再强调一下，不管你有什么幺蛾子，我江某人绝不答应。我去忙。280万，想280，不是一下拿出来的。我什么这江源这么有钱呢？什么江源？是钱源，钱爸爸。人家本来就是咱们医院最赚钱的医生了，现在不仅是院长，还当了一回白马骑士，一雪前耻啊！哎，不是，那这个员工入股，咱们能买吗？能买，找 Citizens 签新合同就能买。不过以咱这点实力，也就能买个0.001，真没意思。那我也要当一回股东，分红再少也是分红啊。合同都签了，一个也不少，终于能过个好年了。辛苦了啊！就要放假了，我觉得招聘这个事情等年后再说吧。啊，已经都发出去了，医助他们天天跟我抱怨，可不敢再拖了。啊，那行吧。哎，明杰，那个填充酶性的来了吗？啊，玻尿酸填充酶性的。许源啊来了，术前照片也拍了，然后视力也测了，都是按流程走的，他本人也同意拍摄。然后我去做准备。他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像没睡醒似的？丢了魂了，跟魏小溪求婚没同意，分手了。你那颗泪痣还挺漂亮的啊。你眼睛不舒服吗？啊，我怕疼，你稍微轻一点。放心，我会很轻的啊。那时间咱们就约在年后了，有什么问题咱们随时联系。还有人吗？哦，没了。您要出去办事的话，抓紧吧，现在哪堵车。行。你也可以走了。啊，我不着急，我一会儿收拾收拾再走。该难过就难过，别硬撑着，先没事干过。不是说到哪都堵车吗？怎么今天不堵？是不是快下班了？还不都你那么晚到？
我这以为户口没拿，我回去拿户口，回去才想起来户口本在你们这里。要下班了，咱们就下次，要不要去吃点东西？都到了，看看吧。哎，你好，我们约11号办离婚。11号？你怎么现在才来？都叫一下午了。我堵车吧。哦，那现在办不了了啊，我们那个复印机坏了，你们下次再来。哦，行，那下次，下次什么时候啊？春节不上班，你们初7上班以后再来。啊，那要不过完春节再说吧。嗯。复印机修好了，我先走了。嗯，哎，那个11号，我们复印机修好了，你们还理不理啊？姐姐，你敢信爸爸穿花衬衫了？刚买的时候他把我大骂了一通，说这花里胡哨的衣服他才不会穿呢。现在他比谁都高兴。人鸡太香了。嗯，哪家买的？你给我链接。不是我买的，就我们之前那个保洁李娟，李姐送我的，他们家特产。为什么不送我呀？我也没得罪他吧？不是，他找我说他脸大，想做下颌角。李姐都50多岁了吧？嗯，那做不了。是啊，是做不了，爱漂亮。后来叫老总帮他去了一下黄褐斑。不是这2天没见到他人。嗯，儿子带他去旅游了。我看他发的那个朋友圈，你看，这王姐什么王姐、李姐，难怪人家不送你吃。这穿也太性感了，是我都认不出来了。你说他吧，活得挺通透的，别人都说要为自己而活，但是很多人都不知道要怎么为自己活。就像你说的，离开了说明书，就不知道怎么过了。我看你好像不是这样的人啊。不知道，我生下来7斤4两，可能有7斤都是反骨吧。讲到反骨，我就想到那时候刚开学，有一个病人，楚老师已经下了医嘱了，但是你不同意，你说有更好的方案，具体是那什么病我不记得了，反正你就追着楚老师在那边辩论，你辩论那个样子啊，我到现在都没办法忘记。有这事儿吗？嗯，哼，那估计当时你肯定以为我是个自以为是的人吧？不，我是嫉妒你，因为你不是不在乎，你是根本没有想到你顶撞老师之后会有什么样的后果，或者以你的经验挑战权威会不会惹麻烦，你就这么自然而然做了，就像是你这辈子没有受过什么欺负啊。这事儿我真是一点儿想不起来。嗯。那我那方案到底做的对不对？当然不对，那时候楚老师带着大家还要演练一遍方案，哇，漏洞百出，一塌糊涂啊，太丢人。不丢人，你心无杂念，或许这就是你的天赋吧。我可能是遗传吧，随了我妈了。随你妈？我没跟你说过吗？4、5岁的时候，我爸我妈关系就很糟糕，隔3差5就吵架，吵得我直害怕，吵到最后都是我爸摔门而去。你猜我妈会带着我干嘛？干嘛？弹钢琴。弹钢琴？是我没想到，你还会弹钢琴？哎，医生就不能多才多艺？可以可以。
我还是很佩服我妈的。甭管一开始她是在哭还是在愤怒，谈到最后都是以我们大笑收尾。后来我就想，每个人都要找到自己心里那架钢琴，甭管遇到天大的事儿，只要你能坐下来，专注的弹琴，再大事儿都是屁事。所以，医学就是你的钢琴，算吧，挺好的。你的呢？格木？我，你都不知道，我差一点没有格木了。为啥？17年的时候，我在慕尼黑拿到了普尔扎的资格，也就是专科医生。我是可以留在慕尼黑开诊所，地方也找了，挺漂亮的。从窗户看出去，可以看到伊萨尔河。在临签约的那几天，我怎么样都睡不着。我就跟老秦说：“我们回国吧。这个行业太年轻又太不成熟，我留下来顶多是个专科医生，但是回到这里，值得做的事情更多。就像现在，能够再遇见你。孽缘，金孽缘。你知道今年第一个给我发新年祝福的人是谁？谁啊？患者陈大宝。你说做搜秀那个陈大宝啊？他怎么样？找到工作了，说是跟自己的一师兄在学做什么工程监理。哦。还有那个好心，跟自己的好朋友合开了一家新的这个舞蹈培训室，说干得如火如荼的，挺好的。你那学霸呢？刘淼啊，你有没有发现我们那个就诊小程序更新了？很难不发现。连那破程序跟人工智障一样，所有的信息都对不上。他给更新的。对啊，随手优化一下，厉害了吧？人家才大一呢。我就跟他提说，那能不能把我们网站变成元宵节的礼物？人家直接给我那个支付宝的账号就来了，真是服了。你看到了吧？这世上不是只有你会占便宜。现在看啊，每到新年啊，接到这些患者的新年祝福，真的觉得挺幸福的。又开始抒情，受不了你。哎，桃子你还记得吧？啊，记得。说是跟那个丁世克领证儿。我也领证了。啊？我离婚了。那你哭了吗？没有。我们俩挺好的。反正我当时哭得很大声。不像你啊。那么多烟花，明天该雾霾了吧？但是好美啊，像银河一样。我们好渺小。宝宝们，我跟你们说啊，我刚开始跟你们一样啊，以为格木是很正规的医院，打个玻尿酸都不算什么手术嘛。结果刚打进去，我的眼睛就开始疼，疼得我自己想把我自己的眼珠子挖出来。现在我的右眼这里看不见了。许小姐，您别激动，眼睛失明，这事情咋这算医疗事故了吧？这样说好吧。你能还我眼睛吗？医院的大夫告诉我，这种损伤是不可逆的，我的右眼彻底看不见了。这是医院给我开的诊断证明，你们看一下，我是靠直播吃饭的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哇，这确实是，哎，周主任，就是他
的针。周主任，刚才这位女士说您给她打玻尿酸，把眼睛给打坏了，是不是真的呀？你们格物这么大医院，怎么这样？咱们今天还做吗？要不算了吧。周继文，你还我眼睛！徐小姐，发生这样的事情呢，我们真的非常痛心。当然，我知道现在这个时候说任何道歉的话都是无用的。我们唯一能做的是跟您一起共同来面对。所以，有任何的要求，您可以尽管提。好啊，把我眼睛还我。我是靠直播吃饭的，我的眼睛瞎了，怎么跟我的粉丝交代啊？同仁医院的武教授明天下午有专家号，我替你约好了，他是国内最好的眼科专家。其实医学的事情没有绝对，你如果能够尽早治疗，恢复的几率也就越大。我明天下午会陪你一块去。谢谢你啊。你是想把我另外一只眼睛也弄瞎是吗？你如果不相信我们找的医生，您自己可以找，不管是国内或者是国外的，这个费用我们来负担。如果真的是因为玻尿酸栓塞引起的失明，那我们是说我讹你是吗？徐小姐，周主任作为医生，他只是心急。我们医院，我们保证我们会对每一位患者负责到底。如果你们真的是一家负责任的医院，我的眼睛就不会瞎。法庭见吧。行了，了解了，宝贝儿。你这种情况呢，我建议就把耳边的这个畸形修复一下就行。什么畸形？这是我做的精灵耳，看不出来吗？哦，精灵耳啊，那这应该没少花钱吧？而且你这个还是用软骨做的，还不是填充的玻尿酸哈。一步到位呗，省得经常变脸。单子上那些你就帮我做吧。我觉得我现在这对耳朵呀，它必须得配上高鼻梁、白皮、狐狸眼才好看，不然这对精灵耳白做了。你这个单子上的项目是哪家医院给你开的呀？郊爱啊。哦，那你怎么没选择在郊爱做呢？货比三家呀，你就按照郊爱这张单子给我做呗。这样啊，宝贝儿，我给你推荐一下我们医院的耳外专家陆大夫，他一定会给你更好的建议，好吗？行，是专家，谁都行。小条，哎，慢走。这边。真什么样的人都有。主任，您说这种人如果去饭馆点菜，是不是也得拿着隔壁馆子的菜单点？郊爱现在赚钱就是没下限，也不知道魏小溪怎么样了。哎，这整容整得太好看吧，也是种烦恼。都在夸我好看，走在马路上就没有人不看我的。啊，看到我老公了吧？又帅又能干。可是，自从生了这闺女啊，一切都变了。对，没错，所有人看见这孩子啊，都是你俩这副表情。我老公吧，倒还挺好的，说不用理那些人，就是我这闺女，天天追着问我到底是不是我亲生的。你给大家看你小时候照片吗？我小时候确实也不长这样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长得像你老公？他小的时候。你的意思是，我老公他也整过？小样，跟我玩这套。对了，你刚才说我闺女特别像现在流行的那个什么叫厌世脸？哦，对对对，就是那个。医生，你说我要不要也长一个？啊，我们咨询对专业的东西不是很了解。你看看，来这边，骨相特别好看，剩下就是一些小问题。嗓子不舒服啊？没事儿，继续。你之前动刀的项目比较多，骨头削薄了，对肌肉的支撑就会减弱。像我们之后年龄越来越大，面部的松弛下垂，你就会比同龄人更明显一点。你看，你现在这两边的下颌线是不是有点模糊？哎，你这么说好像真是，我这刚做的下颌线，现在怎么都不清晰了呀？
没事儿，你那都是小问题，你做个轮廓固定就行了。比起动刀的项目，你现在更需要注意抗衰和保养。不过这些项目得安排好先后顺序，我建议你拿出1年的时间来，按周期做，不能胡来。如果有人跟你说可以一起做，那就是骗你的。医生，真的是太感谢你了，今天幸亏遇到你了，以后啊我就都找你做。行，我今天把单子都给你开了，之后我再详细跟你说。我们现在充值的话可以打折，还能送项目。你给他算一下怎么支付最优惠。谢谢了哈，这边。你干嘛呀？吓我一跳！行呀，魏小溪，这客户我花了3个小时，嗓子都哑了。看你是熟人，我才放你这儿来的。你倒好，2句话就不接了。我说了没错呀，她老公一看就是整过的，整那个厌世脸没什么意思。就你聪明，看出来人家都整了。咱们要做的是挖掘他们的需求，懂吗？他纠结的不就是孩子眯眯眼，他2口子欧式大双不像一家人吗？咱象征性的给他往回整整，反正他愿意折腾，花钱买个高兴，咱们挣钱也满意。你要做的就是听他抱怨，然后按照我的方案开单子，这么简单的事儿，实习生都比你强，你懂吗？我开的单子比你出的方案价格高多了，那些项目复购率多高啊，有可能成为咱们的核心客户呢。当然，如果你不满意的话，可以去跟李总汇报。下午刚好他要找我谈事情，要不一起？行，魏小溪，你行。哇，小黑，你太幸福了吧？那住上豪宅了，你这是？这水里有个潜水员，我可以理解，他为什么会有个宇航员？这样他就不孤单了呢。那你应该给他找个同类陪他呀，为什么要放俩假人呢？找同类万一打架怎么办？万一人家可以谈恋爱。陆以畅，我就知道你在这儿。张漾跟你约明天下午可以吗？跟我？哦，对，我忘跟你说了，有个难缠的美女，我推给你了。难缠的美女你都搞不定，那交给我了。好，她那张脸至少在8家医院动过，尤其那对精灵眼非常出名，你会喜欢。主任，要我说咱就推了得了，万一真出什么事儿了，说都说不清。这现在本来就有许愿这事儿。哎，周主任那边聊得怎么样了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哎，许愿打针是哪天啊？陈敏杰说是年前的最后一个工作日，大家都着急下班，而且那天下午周主任也有事儿，所以当时挺乱的。你眼睛不舒服吗？啊，不怕疼，稍微轻一点。放心，我会很轻啊，你别紧张啊。下针喽。朴主任，有时间吗？找地儿坐会儿啊。我也有事儿呢，有什么话在这说呗。哎呀，真是人走茶凉啊，一点情分都没有。在我心里，我可一直把你当朋友。1分钟。说吧。前2天在家怀旧，翻出个东西。你不是什么行李都没留下吗？你怀什么旧呀？身外之物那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东西没留好。什么呀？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我可没有多余的好奇心。关于乔慧的，
人类一旦离开了好奇心，世界就失去了前进的动力。我在这儿等你，咱们聊一下。没想到吧？我是不是进步神速？上次你带我来之后，我就天天来练，不要把我当出气包了。在学员打针那天下午，你是不是着急要提起离婚？你觉得我会因为这件事情影响我的专业吗？你专业吗？你给乔辉当年打的到底是什么？这个针剂上面写的玻尿酸，但是它的针头比正常的要粗。你应该知道它是什么吧？这是玻尿酸，你给他们打。奥美定06年的胃镜，多少人因为它毁容，生命受到威胁？你就用它给乔伟打的针。我当年真的不知道。你是医生，你分辨不出来吗？仪器怎么会有这些东西？啊！我一直以为当年只是一场意外，看来是我天真。周静雯，你到底还有多少见不得光的秘密？今天你限号吧。上车。黑麦面包，2个鸡蛋，溏心的，不加芝士，不加沙拉酱。我不在这里吃东西。腰上老毛病又犯了。下午我给你约个针灸，去扎一下。嗯。胳膊又怎么了？一大早来找我，也是要问许愿的事吧？这件事情就交给我。你别管了，你的经典台词我都会背了。这件事情它本来就是冲你来的，之前要闹得不愉快，让我先跟他说，好吗？你怎么就不问问，具体发生什么事？打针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啊？还是在你心里早就认定这是我的责任？我从来没有这样想过。昨晚乔阳把我教训了一顿，我觉得挺好的，至少在他眼里，我出这样的事，他非常生气，非常失望。就表示他是唯一一个对我有期待的人，还是一直挺在意你。你看够了吗？你说了算吗？我今天就是代表格木来的。
怎么不约我去医院啊？周静文不敢见我啊？您的情况他都告诉我了。我个人的建议，您还是得继续治疗，千万别放弃，说不定还会有转机的。你们的套路我很清楚，不就是拖吗？拖到最后就不了了之了。我告诉你们啊，我没有时间跟你们玩。我知道你们秦总是周静文的老公，他俩蛇鼠一窝，跟我在这演戏。这样吧，你说你能做得了主，那我就直接说了，开除周静文。我这个要求不过分吧？当然，您不提，我们也会这么处理的。除了这个，您还有别的要求？我要3000万，钱我可以给你们时间，但是开除周静文，我明天要看到结果。开除？开什么玩笑？3000万，想钱想疯了是吧？遇到这种事儿，最忌讳的就是被人牵着鼻子走。我同意唐总说的这个。你说这1年以来啊，咱们遇到了多少风浪啊？不管什么样的事件，不管闹得多么沸沸扬扬的，最后还不是都平稳度过了？你们知不知道为什么呀？因为我呀。我们家老人说过，我唐军癸水命格，遇难成祥。我认为啊，这件事情还是要重视的，不能掉以轻心。他现在这个视力啊，准确的说是0.05，这和瞎了完全是2个概念。但人家就是说，是你给他打瞎了，怎么反驳啊？没有办法的。现在这些网红啊，想把事情搞大，有很多种途径的。只要我们一拒绝，哎，他马上就可以上网上说了，说已经接触过我们了啊，我们完全没有解决这个问题的诚意。所以我觉得啊，就是考虑到医院现在的这个情况啊，只能是先委屈周主任了。不，这我不同意啊！这开除人可不是儿戏啊！你将来就是即便复职了，这个事儿对人伤害是非常巨大啊！不，我慎重，一定要慎重啊！那个秦总啊，你是怎么看的呀？很抱歉啊，因为我造成大家麻烦。是，您这件事应该如履薄冰，不能找借口。没问题，我离开葛木。但是我唯一的条件，就是现在所有的医务工作，我指定强要帮我接手。你给我推荐那镜链啊，也太能聊了吧！我这嗓子都给我收冒烟了都。结果呢？结果我这好说歹说，我终于同意把这软骨取出来了。可是我说这个镜链这种东西是谁发明的？也太缺德了吧！为了赚钱，啥事干得出来？你这个鸡腿是想给我？怎么了？不开心啊？想雪那事儿。我说周主任他这回那必须得走嘛。你舍不得啊？有点。激动行了。可取小了吧？你看，我就是觉得吧，他这事儿他有点蹊跷。以我在革命这么多年对他的了解，他真的就是那种连很小的投诉都很少，那怎么可能犯这种错误啊？我上午去见的雪。怎么样？他右眼有问题是真的，想要钱也是真的。我就纳了闷了，就诊流程没问题，注射之前测的视力也是正常的，诊断报告也不是伪造的，确实是血管栓塞引发的失明。至于周静文，或许我们都没那么了解他。反正我觉得技术上肯定是没问题。我看你是想跟周主任一块儿走。我会去。Yes。
来了，来，看什么啊？我脸上今天是有绣花是不是？小贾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那个衣柜门永远都不关好，衣服还夹在外面呢。你再这样，我就把你那个柜门给焊死了，让你什么都拿不到。好了，周主任，下次一定。下次一定还犯是不是？主任，我有点忍不了了啊！我觉得咱现在就得把他柜门焊死，顺道再把小贾咱也焊门上，以儆效尤。行，顺便把你嘴也给焊死啊！那焊我嘴之前，先给您汇报一下病人信息呗。王贤子，女，26岁，做鼻小柱延长加耳软骨鼻尖。谢谢乔大夫。哎，那您跟我走吧。哎，您好，严女士，很抱歉，您预约的周静文医生的面诊取消了。静文医生有些哎，这个是我进行面诊的，我们可以给您这个您一定。喝什么呢？周主任，他今天连轴排了8台手术，从早上做到。
喜欢主播的可以左上角点一下关注哦。哇，谢谢 Jordan 和 13送的礼物，我看到这么多熟悉的宝宝们，当然舍不得下播啦。不会谈恋爱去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我跟谁谈啊？我跟他谈吗？真是的，大晚上直播的哪个不是孤家寡人啊？最近的安排，最近说不定要打个官司。前一天微信上答应的好好的啊，让我过来复诊。你们看，门关了，人全跑了。最可恶的是把我微信拉黑了，给他们打电话没有一个人接。我的右眼彻底被他们整失明了。来看一下，这个是医院给我开的单子，啊，诊断证明我右眼彻底看不见了。我怎么生活呀？我得花个。那天朝阳问我：“你是医生，怎么连奥美定跟玻尿酸都分不清？”我都不知道怎么回答他。这个问题我自己也问我自己16年了，怎么可能连奥美定跟玻尿酸都分不清？那我还算医生吗？这么多年，我经常问自己：如果我没有考医学院，我没当医生，我没有开格木，那我到这世界上到底有什么意义？我觉得我自己心里好像有一个洞，怎么样都填不满。越想填满，这个洞就越大。我离开格木的时候，我才发现，人这辈子，如果能在别人心里留点什么，那才是最珍贵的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有没有人趁虚而入啊。这个地方应该不会有。找个地方喝2杯。好。